people born in year the rabbit, they are in some kind of country。在风水来說，就坐太歲，就是發了太歲。咁坐太歲嘅朋友咧，就唔適宜講。 那属狗跟兔非常好，叫六合啊。六合来说是一个非常合得来的一种关系，就太岁爷也会帮那个属狗的朋友。所以属狗今年呢，第一是人际关系非常好，人缘很好。要是没有结婚的狗的朋友，今年绝对可以结婚啊，这个很重要。财来讲，今年也不错，太岁爷来帮，又没有破财星，所以今年 正偏财都比较旺，事业来讲呢，这个分析能力很强。这个属狗的朋友，比如他做计算机的，做那个分析性行业的，就今年是可以发展的一年。做生意的属狗的朋友，由于太岁爷的帮，所以呢也可以扩展他的生意。所以呢，我们说这属狗的朋友今年是丁财两旺。 恭喜发财！